那夜的雨也没能留住你。山谷的风，它陪着我哭泣。就是这样一副全新升级的声卡耳机一体机，自带麦克风，自带耳返监听，并且给大家做的是开放式耳机，戴上之后呢，狂甩不掉，耳朵也不会痛。有了这个设备呢，其他的配件咱们都不需要了，只要把接收器插在手机上就可以啦。录歌的、配音的、开直播唱歌的家人能够做到15米的稳定音质传输。喜欢这个效果，点我头像来我直播间看看吧。啊，你要的耳机给你弄来了。哇，蓝牙的？对呀，蓝牙5.3，无感延迟哦。哦，那音质咋样？HiFi 音质，36厘立体环绕音呐。不会用着用着没电了吧？内置800毫安大电池，连续使用100小时呢。不错，多少钱我结给你？就这个数，点进直播间还有更多优惠呢。